哎，好看的来了，鼓掌！好看的来了，好看的来了。哎，讲真的，我们播了这第三个礼拜，干，你们不觉得中国有嘻哈真的比后面我们讲近两年的真的好看很多？它没那么精致，但是真的好看很多，你们不觉得吗？而且我们就是已经看过一遍了，六年前看过一遍，现在再回来看还是不会觉得难看，不会觉得腻，然后不会觉得不新鲜，反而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感受，你知道吗？比如说你看现在法老讨论度这么高，我们刚刚讨论到说，他说他不爽啊，可能被人家造谣啊，然后干嘛什么被讲什么之类的，你看他在这个舞台上还被赶下去，你知道吗？所以真的是时势造英雄啊。你永远不知道未来发生什么事，你也不知道他之前是个什么咖，这样子黄旭会被一个莫名其妙的实况组 YouTuber 把他的 Flash 拿来大做文章，结果大家都会 Flash， 不知道他唱了什么小。这人生很有趣，这个我记得有十几集啦，做完也差不多，暑假也过了，因为我影片会慢慢出啊，有的人不看直播，对不对？啊，反正直播有开，大家没事来聊聊天啊，我聊天台都开在 YouTube， 但是 YouTube 那边比较难通知到，除非你们有开铃铛啦，啊，没开铃铛的人就是要出现在首页这样子，就是你们有在首页逛的时候才会看到我在开直播，啊，有时候在看节目没有办法回答到大家的问题，不好意思，也谢谢大家抖内我支持我订阅我，谢谢。啊 ，YouTube 的聊天台就会每个都回答到几乎。啊，看影片的时候不要忘记帮我带个赞啊，什么推广出去嘛。Superstar， 现在我这组有点这个不太好意思啊。你们的命题很简单，三个字：羽毛球。他说很简单，羽毛球，你们不觉得很莫名其妙吗？不知道为什么他要出这种题目，哎，讲认真的。我们很简单吧 ？Freestyle 不要太严苛啊，真的。哦，刚好他出来。这个人啊，这个辛巴啊，他是我刚刚说黄旭唱歌，不管多有内容，他都会有一种白痴感 ，flow 多好，他唱起来都有一种笨笨的感觉。这个人唱歌超笨的，就是他唱起来就有一种超笨的感觉，比黄旭还笨，差不多五倍哦。Yeah, yeah. You hear me?我也想要成为明星，我不想墨守成规，我也希望有一天能跟着热狗腾飞，我也希望有一天我能变成张震岳，放着自己的歌把隔壁邻居家的窗震裂。哎，他这个很厉害，讲真的，他这个押韵很厉害，但他唱歌就有一种笨蛋感，就很笨，然后很闷。哎，张震岳跟窗震裂很厉害，这个押韵很厉害。 Freestyle 现想的话， Freestyle 想三押真的很难，而且他的意思还是前后连贯，这很厉害。我想要说的这些话接着 freestyle， 让我在这里面跟着他们继续造继续造。没有说完，瑞吉为什么要抢我麦克风？哇哦，第二个。哇哦，第二个。我是个明星，有着赞助。我是个明星，我在这月球漫步。我是个明星，我来感动万物。我是个 superstar， 所以你们都在看我。你知道这个地方，我就叫做射手。你看到的我的导师，那可是热狗。那在这个地方，这有点硬压。射手跟热狗。交给我改善，直到冠军的项链被我给踩断。你知道在这个地方，可是他其实双压蛮多的。是 freestyle 的水准，没错。说到 superstar， 我就想到明星，但是热狗是个明星，也得在这聆听。哦，双压碎哦，这个双压真的蛮碎的。不是 superstar， 他们作品没有人听，所以哥们儿不会提前准备。我的 freestyle 把他们全部粉碎，他们提前准备，因为您这还有压到准备。我是 superstar， 不是 SHE。PG1 唯一的缺点就是他英文很不标准，他的英文是东北英文，你知道吗？像他们中国东北的英文，他讲英文有一个腔，你知道吗？有时候他就是酷酷的这样子，然后唱那个 flow 也帅，整个人的 vibe 也是比较酷的那种。但是一听到他讲英文就有点丢，你知道吗？想说，这是那种东北英文。感谢感谢订阅 respect。有没有一样是 superstar， 但是艾弗杰尼的 superstar 念起来就很标准，然后刚刚 PG1 的那个 superstar 念起来就有一种土味。我的词特别炸，现在今晚别害怕，让我们开个香槟，用的 rapper MC， 我们压住香槟。我的哎，这个香槟，这个香精，难道那个谁，赵一凡是抄？原来赵一凡是抄他的歌词，是不是？你们记得吗？他不是有一个香精的香槟那个吗？原来赵一凡是抄他歌词，哎，现在才发现呢，哦，看老东西还是会有一点点发现的，哎，有没有？
快看看一六年的数据，我早就没有顾虑。从七六八到零二零，我变得更加富。他这个应该是套的，感觉得到，嗯，感觉得到。T T 这个应该是套的，应该不是想的，因为我很少听他的歌啦，讲真的。但是我觉得这是套的。赋予我的新专辑要发行，会比去年更出名。我的创作还没停下，嘴里依旧念个不停。有什么事你可以打电话联系我的经纪人。哎哎，我出门随他看到我都点头，我就带着精气神。因为这个经纪人精气神这个东西感觉就是套，但是这很难是现想的，因为是蛮工整的。哥们我在爱奇艺，哎，收起我的坏脾气，来到这里拿着麦，他们觉得我很努力。哎 ，TNT， 嗯，就后面就比较不行了，后面是 free 的话就是就比较不行了。哎，聊天室 ，put your hands up，hands up， 聊天室，哦哦，真真哥 ，yeah。小朋友总想快点长大啊，小时候都想变成 superstar 啊，长大后发现 star 真的可怕，明明想说真话却不是。我想问一句，这段实在太经典了，没有人不记得这段吧？但是请问 star 哪里可怕了？我比较想理解一下这句话，有没有人能帮我解释？我现在身为有点小专业，刚开始学会做影片，然后来弄这个嘻哈这样子，请问到底 star 哪里可怕了？有人可以帮我随便连结一下吗？哎呦啊，蛮忠实的观众哦，会被资本蒙蔽双眼。你们还行啊，哦，难怪你们会喜欢我的东西啊，你们也是言之有物啊， respect。 做成谎话变得 heartless， 现在变得 heartless babies， 微博给你 comment， 跟着他的 savage， you were going wrong when you 约会躲过 comment， 发现他们都在这边。嘿嘿嘿，等一下，嘿嘿嘿，太好笑了。哎，这真的是很好看，但是我就说，你去参加比赛，你不一定要唱得好，或者说你去参加他去参加嘻哈比赛，你说他很嘻哈吗？他唱得很烂，可是都已经六年了，你们有谁能忘记这个尴尬感吗？因为这太尴尬了。然后，可是大家都记得他啦，反而其他刚刚那个什么大鱼啊，他唱得也不错，虽然他也失误了，但也没有人记得他。你们听得懂我意思吗？这个，所以有时候真的是讲不定啊，讲不定，你一定要唱得很屌，人家才会记得你吗？不会啊。就是如果你真的很糗，或者说你很好笑，其实说不定会被人家记得，就是等于说柳橙汁啦， you feel me？ 很多事情真的都是柳橙汁。开始我的节奏还是得不等前，开始我的节奏变得有点短，哎，开始我的脑袋变得有点乱，哎，没有关系 ，Flash， 没有关系 ，Flash， 因为我现在要放穿的我的麦克，麦克风下一个到底在哪？下一个人现在赶紧过来拿。哎、欸，他也是有硬把场面撑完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想说，好，赶快来换下一个。他其实蛮瞎的啊，他有在节奏上，哎、欸，完全不押韵，然后他只是在讲话这样子，哎、欸，还是很好看，还是很好看的。嗯，没有发挥好的。我走的路不用看别人的地图，穿过层层迷雾，犹如一只迷路。这套的啦，这一定是套的，这一定是套的。哇，这就套的词唱完了，像刚徐真真的好笑是，因为麦克风下一个到底在哪？这句话完全是狗屁不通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前面开始乱了的时候，他就是 flow 有点太快了，唱的时候他就已经他只在想尾韵，就是前面的意思他根本就没在想，他只想了尾韵这样子，他就想要把尾韵都压在同一个意思，怎么样不管他。哇靠，怎么可以尴尬成这样？他妈真好看。Yeah。下一个到底在哪？这不对啊，这完全主持不对啊。你知道吴亦凡老师平时我不太爱运动，我喜欢在家打电动。这个应该就是金片子吧，这是北京人的，对不对？好卷一定不能放过。说实话我不太爱打羽毛球，我想挣更多的马里从街头搬进大高楼。哦，可以哦，羽毛球哥们打得也不好，但我的说唱依然可以做到特别的好，所以现在他刚刚那个羽毛球大高楼其实压得很不错。哎，嗯，我用我的麦给你这个胖纸袋，行哦。我不爱运动刚才就说了，在这儿来比赛，所以我说看我身后这帮人会有多棒，我不想打羽毛球，我只想做说唱。哎，他真的不错。哎，除了我听不习惯那个卷卷音啊，帅，盲目推崇，帅。哦哦，全部都死不打也全部可以忽略，算是犯规
或者算是初见。我说他们来之前可能都有补学过，但是在我眼里他们全是莆田货。我不管，我只就是要唱羽毛球到底打个什么样，我不知道这个主题到底应该怎么唱，但是让我想一想 OK， 其实跟我生活一个样，我到处飞到处跑。他把 flow 慢下来是很聪明的做法。现在你们知道是谁抢走你的麦克风？普通啦，普通啦，虽然帅但普通啦。哎呦哎呦，罗百吉哦。所有 underground rapper 我们抬起头，我们不是那些 idol， 他们全都爱秀，我只是这一个孩子，我也拼命爱秀。不要说我们哥们不打羽毛球，剪掉有点太多，看不到押韵。Flash， 全场观众 ，Flash， 给我旭哥，我现在看到他都有一种特别的情感，就像我在做大虾的时候看到爱说唱的迪伦一样，有一种特别的情感。从本来觉得说他到底在干嘛，哎，后来慢慢的被他吸引了，因为他实在有自己的一个 attitude。这套的吧，这套的啦。哎，过了这么多年，到底林丹是谁啊？是中国的羽球选手是不是？不是来比赛的，我想来看演评。哇，他声音真的很好听。氛围让我忍不住想插嘴，其实我有点害怕，怕你被我电到。我没理智的成长大过于你随身携带的平板电脑。晋级的名额我们随便分配，但我论实力是羽毛球界的林丹。晋级的 Tiger 虽然初中蛇的个头，单眼皮的 Monster， 我是五百兄弟们的大象，我尝试醉的。哦，他是半套半 free 啦。今天的主题是羽毛球，因为他们这样变得很奇怪，是因为他们套了很多词进去，就是自己原本的 bar 进去，可是他们要配合这个主题，就会变成说两个很冲突，很明显。我很喜欢看这样子，不喜欢看那种设计好的，这样子是很棒啊。这次巅峰对决我也觉得最好看的一集就是 freestyle 那一集，又想说哇好烂，但是好好看，就是一种这样子的感觉，这个就是 real。因为我是说唱界的林丹，这个所有金版看美红的进展，来场世界大战，0-21是中国队的比分，抓死你的全部产能。吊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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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误，就是我觉得如果有评分的话，他的评分不应该高，因为如果真的要评分的话，我觉得他比徐真真还差一点。徐真真他就不知道在讲什么。词完全没有意义，但是徐真真有在节奏上。Freestyle 是不能吊拍的，这样才叫 Freestyle。所以我觉得，如果总体评分的话，我觉得徐真真还厉害他一点。我打败对手，就像打羽毛球，他们不是对手。他声音不错。为什么我会这么苦干写真走的路？他上这条路，多少人先退出？游戏太有难度，所以他们都先认输。不管对了错了，我只看着。他刚刚他这样子是在泄露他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两个分开来嘛，对不对？他们本来是。在海选的时候同一个，他刚习惯性的在旁边帮他垫了大饼，然后就发现这个词是套的。不过他声音不错，这个黄衬衫这个声音不错。球就像现在天空飞的球，现在听下来，我觉得我们第一组强的有点过关了。没上过的球，Let's 往下 ，Lonely 往下，那你的球飞来飞来，看我往下。没练好，没练好。当你的球一边飞来，看我扣杀。没练好，没练好，好好看，然后好尴尬，好正点哦，整个人特别很开心的，很少有人。出场顺序当然是我来第一，因为我要帮我兄弟们都打好地基，你知道的，他们全部在我后面，我看到有好多的人都冲着我来放电，没有关系，秘密被我放在心里，哎呦，睡哦，心里现在准备说出来，再给你一个惊喜，行哦，你知道的，我把我秘密分享给你们，我小时候撒拉屎都不擦屁屁，耶、yeah! ，他真的还行呢，虽然说。他后来被好像被嚼得跟狗一样嘛，但我觉得也不关我的事啊。后来也是他的名字也是黑到不行这样子，可是我觉得蛮屌的啊、他的 freestyle 绝对在水准之上的啊。我知道自己和他们都不一样，又来又来，我不听所有人劝，开始玩说唱，这一巴掌打下去声音够响亮。我说到你千万别见怪、yeah、刚刚都是套的吧，未来不是现在、yeah、我的说唱也很变态、yeah、我想跟韦伯谈个恋爱。他那个就剪掉，我觉得应该是剪掉了，因为他们有提到秘密啊，娃娃姐。老子喝了农夫山泉之后，我觉得我的 freestyle 都有点甜啊耶、yeah、
Yeah, my name is Jason, I'm born in 94. 他们都告诉我这个节目他一定红。从开始到现在，我准备了四年多。Yeah, 我的实力 ，Come on, 我的实力 ，Yeah。可我觉得这样不是很公平啊！其实我觉得这个他们这个 freestyle 不是很公平，因为他们没有限定说不能套词进去这样子。这个偶像啊，这个李荣浩啊，他听得出来是 free 的。我觉得他这样子蛮屌的、啊，就是蛮勇猛的啦，勇气可嘉、啊，因为他没在套词啊。秘密呢？秘密呢？可是剪出来好像他很烂，我觉得他至少蛮有勇气的。我不想再看那些无聊的表演，从烂到结尾就想哦，这个就套了。正确的方法，正确的面子，从那些烂电视，烂表演全部实现，快把他收过来的机会，烂到全部都 K。他可能急了啦，想不到东西，然后他就把那个这个是好像他海选唱的歌吧，我没有听过他的歌，也不知道他去哪了，但那是他海选唱的词，看得出来。你想知道我的秘密，让你知道从来都不那么的轻易的。我的秘密，你想知道我的秘密，但我不告诉你。小白的声音真的是不错，就是长得讨厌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整个人散发出来那个真的是讨厌。他声音真的是本质真的是不错，就长得讨厌的。全家所有年龄小的都是我的弟弟。哦，我有一个秘密，我有一个秘密，老子来这里参加说唱不是为了利益。我把给过的尊重，现在收回，全部都扔进了厕所。把人们的感到不关不抱，又是谁不计后？他只有前面四个 bar 是 free 的啊，后面这个完全是套的啊，这个完全不是 freestyle 会讲出来的歌词。他只有前面四个 bar 是切题，然后是 freestyle， 后面完全就是在表演。就把他的词套过来而已。我承受得起攻击，所以才被拥有生理。生活没来源的兄弟，爸妈都说你不争气。Freestyle 废话会很多，是正常的啦。敢在主题码头闯一闯，低头收战之皮炎羊。放过人家，但他不会，老子摆的是关云长。换敌人渣，就像武行重庆人转的小流氓。你有没有看到刚刚 PG1 多不以为意，这样站在旁边这样看，然后这也叫 Freestyle， 这个就是套的嘛。Check this out, one time, ay。我有个秘密要跟大家分享，我有啲紧张，好明显呢个系个大话，咪当系真相。上次用咗广东话，真系好 free。今次试下国语，睇下有乜嘢新意思。Cool。我真的很喜欢这个名题，我相信大家已经知道我的秘密。你没有发现为什么他们 A B C 腔是这样子吗？就是他们那种母语是英文的话，他们的腔是这样子，就你会发现他的走音，就是那一二三四声是不对的，就是因为英文没有一二三四声，所以他们讲中文很容易走音，就是因为。咪咪就是你不知道那个字念秘密嘛，它有固定的念法，它会讲咪咪这样子，就是因为英文没有平仄的关系。哇，真的好帅哦！我还有一个很大的秘密，听清楚，这是我最后两个 bar。我是一个很喜欢打羽毛球的 superstar。他这个真的很屌，他这个 bar 真的是整集里面就是这 freestyle 这个部分里面最屌的，因为我很喜欢这种就是可以把场景然后当下的状况写进去，然后还做得顺的人。其实不要说 freestyle， 就是我觉得饶舌歌应该要长这个样子。比如说你这整首歌它有一个命名，就是它的歌名这样子，然后你从头到尾都可以贯穿那个精神在写你整首歌的时候，那个就是一个很屌的事情。但有很多饶舌歌，因为现在饶舌歌手跟饶舌歌都很多，但是你就会发现其实这个是我reaction 的时候常讲第一个，比如说它前面四个 bar 是这个意思，然后后面四个 bar 这个意思，然后唱到歌快结尾或中间 C 段的完全都没有关系，你知道吗？那样子就不是一个好的方式，然后我觉得也不能算是一个有内容的饶舌歌。像这种做法，尤其他又在 freestyle， 是真他妈很屌。比如说我们今天举过那个例嘛 ，I go 好了，除了副歌，你把 I go 的 verse 拆开来看，有没有？你看他每一个 verse 都没有关联，所以对于我来说，那个就是没有思想的饶舌歌，没有表达的饶舌歌。我觉得有表达的饶舌歌就是应该围绕着一个命题，或者说围绕着那个主题，或者说你前后是相呼应的，那样才是真的很屌。他今天的表演无懈可击的，他是一个嘻哈超人 ，OG 级的教父级的人物。不是，你会做艺人，不是饶舌歌一定要讲道理。如果你今天要写一首饶舌歌，
叫做我鸡鸡很大的话，那你就是前后文前面的 verse 1 verse 2， 然后到比如说 C 段副歌，你就要围绕着我鸡鸡很大的这个主题，你听得懂我的意思吗？这样比较好理解吧，不是一定要有道理，是要切题。你就是想表达你鸡鸡很大，那你就不要唱到一半我被捅爆了，这样就跟鸡鸡大没什么关系、啊、虽然这是一个很肤浅的主题，但是你要围绕这个主题走，因为讲道理太严肃了，不是要讲道理，对，是意识上要呼应。